通知他说我们找不到人，他们才让我上去看的啊。再打第3通过去问的时候，他才说已经卡了。我说那你们怎么会这样子呢？母子相隔2地隔离，林先生说，确诊的妈妈才刚移到防疫旅馆休养2天，却再也叫不醒。我说他已经发烧那么多天了，那为什么才发轻症，然后还有咳嗽，就才隔2天呢就变成这样子了。咬了一口的汉堡，旁边还有一杯饮料。原本妇人透过通讯软体传来照片报平安，但24号当天却没再接电话。入住第1天的时候，跟我女儿讲说，她没有住过那么大的房间，房间很大很开。然后呢，第2天的时候，孙女在打电话给她的时候，她就一直在咳嗽。心痛的还有孙女上网分享祖孙情，说阿嬷是她的避风港，一家人住在万华一处社区，阿嬷住8楼，她住6楼。疫情爆发之后，两边都没再碰面，只能用电话联络。本来说叫我妈要送到中部去，然后我妈就在觉得有点累了，因为你一个老人家已经60、70岁，再送到中部去，他那种车程怎么会受得了？那台北有房间，我们想说，有医护人员那很好啊，我妈会比较好一点的照顾嘛。那才送到凯撒饭店，不到2天就这样子了啊。孙女和家人轮流打电话关心，阿嬷说从来没有住过这么好的饭店。孙女说对呀，要赶快好起来，还不时叮咛老人家要吃药、多喝水、多走动，让自己流汗，赶快退烧。老人家承诺会赶快回去。23号晚间再和孙女讲电话，夫人说全身没力，一直咳嗽。孙女相当着急，想帮忙叫医护人员。夫人说没关系，明天他们就会来了。凯撒饭店投入防疫旅馆行列，改由医护人员进驻，确保入住者的卫生，就连遥控器以及电话也都穿衣服包上了一层防护做替换。67岁的妇人20号早上发烧，当天晚上就确诊，22号入住防疫旅馆，23号傍晚6点半还和家人讲电话。家属指控隔天一早早餐送到房门口却没拿，家属一直打电话却没有人接，好不容易联络上旅馆，请人进房查看，才发现妈妈已经没有心跳。因为防疫的关系，当天晚上7点40分遗体就火化。要把它摆到适当的位置，坦白讲这都需要时间。还有另外整个防疫旅馆，你知道吗？里面医护人员的训练还有这个监视器的重新购置，你知道吗？整个系统的运作。病毒不长眼，不过免疫力差的老人家一旦染疫，并发症风险高。医师呼吁60岁以上、肥胖者或者有慢性病的长者确诊死亡率偏高，只要出现胸闷、气喘、咳嗽，就可能导致呼吸困难，短短半天就丧命的大有人在。轻症入住防疫旅馆，却因为病况加重，再也回不了家。万华老妇人的命，也凸显医疗量能紧缩情况下，轻症患者何去何从，成了未解之题。3新闻刘家许坤美台北怎么了？